我们是家里人介绍认识的，谈恋爱的时候他对我特别好，但是结婚都快两年了，我觉得他变得对我越来越不关心了，就是家里的活吧也不替我分担了，很多时候其实我都是为了他好，他也不领我的情，反而呢说我管得他太严了，而且有时候吧他也太好面子了，总是考虑别人，反而他忽略我的感受。不知道为什么我们恋爱的时候挺好的，结婚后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了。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男嘉宾李先生，25岁，来自天津个体；女嘉宾孙女士，26岁，来自辽宁文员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啊！结婚前对你很好，对，婚后你觉得他变了是吧？结婚是两年是吧？变化最大的是什么呀？就是感觉我俩谈恋爱的时候他对我特别好啊，然后总是对我嘘寒问暖的，特别关心我也照顾我，但是结婚了之后就感觉他变了，也不关心我也不在乎我了。举点实例好不好？有一次我吃坏肚子了，然后还挺严重的，上吐下泻的，第三天的早晨肚子特别疼，我就说你起来你把饭热热，喊他也不动，他又在那睡也不管我，让他起来他也不起来。为什么呀？这确实那个是有点怪我，我有点懒了，但是后来我起来之后我就带他去医院了，因为一开始我以为就一个拉肚子，没想到会有这么严重。主持人我跟你说，那不是说他带我去医院的，是我说我那就去医院呗。其实当时我挺来气的了，我就感觉他也不在乎我了。你说我俩谈恋爱的时候有一次我发烧了，就是半夜发烧了，他二话没说就起来下楼去找药店给我买那个退烧药啥的，买回来之后又拿毛巾啊给我擦身子，挺照顾我的。但是你说这次拉肚子这么长时间了也不管我，当时我是上医院他才去的。哦，所以你关注的是有对比的关注对吧？对啊，心里很委屈是吧？对。那也不能说因为这个事他就和我闹离婚呀。就因为这事儿闹离婚了？对啊，他已经把离婚协议书都写好了。那你签字了吗？签了。签就不应该了吗？你应该不签哄他吗？对啊，当时我生气了吗？写个离婚协议书我想着吓吓他，然后让他跟我说好话哄哄我，没想到他还真签了。那我当时也在气头上，因为就这点小事你就和我要闹离婚，那我肯定我也在气头上，然后我就签了呗。当天晚上我就在客厅沙发上也没怎么睡觉，在那躺了一晚上，想来想去后来还想这点小事有点太过了，其实我签字也是就想吓唬吓唬他，看看我签了之后他会有什么反应，但没想到他也没有反应。后来第二天早上之后我就回卧室，我说那个你把那个昨天签的离婚协议书拿出来我看看，昨天我都没仔细看，我看你都写的什么呀。然后他就拿出来之后我趁他不注意我就抢过来撕了。行了，这事儿不就过了吗？是啊，那你说他不关心我也就算了，我俩结了婚之后你说家务活他也不干。嗯，以前还挺好的，但是结婚之后也不知道他怎么了，没事在沙发坐着玩游戏，再不就往床上一倚，喊他也不动。有一次我俩周末休息了，我合计收拾收拾屋子呗，然后床单被罩啊啥的给洗洗，洗完之后那我自己也晾不了啊，晾不了我就喊他呗，他就在沙发上坐着也一动也不动。那玩游戏嘛，玩到一半他也玩游戏，这不光是就我自己玩，他有时候我干点啥我自己干不方便的话我喊他也不动啊，不能老怪我。再说他也太爱干净点了有点，那衣服也不是说夏天也不衣服也没有特别脏也没有味儿，就穿过一次的衣服赶紧就得洗，然后像什么地板啊还有桌子呀、啊、那都挺亮的，一摸也没有灰，而且都能照出人影来，我觉得没必要再拖再弄，他就好像有洁癖一样，他就总喊着必须我得干怎么怎么地。那就一周收拾两三次那还算多吗？两个人一起干呗，没事的时候，这你说家里的活吧我还操心，你身上的事还让我操心。他身上有什么事儿？本来我为了他好吧，他还不领情，他还说我就拿你说戒烟这事儿吧，我就想着没事把烟戒了吧，然后以后我俩还要孩子，他抽烟对身体也不好，他还说那就行，还跟我保证。结果我有一天我那个开车上超市，在车的扣手里发现一盒烟，我当时我就问他，他还不承认，他还把烟藏在车里还偷着抽还不告诉我。当时确实我跟他保证过，
但是后来发现自己突然一下戒了有点困难，我自己就偷偷又买了一盒放在车里，就是说我自己想就是慢点戒，完事我减量减量，完事那么一点一点戒，但是我又跟他保证了，我又不能让他知道。嗯，然后现在戒了吗？现在也是就是特别少。但是之后呢，他变本加厉，睁开眼第一件事非得抽一根烟。然后那天早上吧，我心情也有点不好，我就说了他两句，他直接就跟我生气了，就跟我喊，跟我吵起来了。你说我是为了他好，他还不领情。所以你会发现这日子没法过，是吧？对，我就感觉中度劣迹哈。还有别的吗？他管我管得特别严。就有一次，我一个朋友，其实离我那朋友离我挺远的，然后我俩大约有半年都没见面了，关系挺好的。他正好有一次去我们附近那块儿去办点事，然后给我打电话说那个我到你这块了，完事咱俩晚上一起吃个饭呢。那我说行啊，可以啊。挂了电话我就跟他商量，他就死活不让我去。那是因为我是不让你去吗？那天不是我身体不舒服吗？你在家陪陪我。以前谈恋爱的时候什么事儿你都以我为中心，现在呢，现在都是啊，你朋友重要，别人都重要，都不管我。那我这朋友本来就挺远的，而且我又不是说天天总是出去聚会啊什么的，就偶尔这么一次，你还这样。那还有那次呢，也是我朋友说喊吃饭，正好我朋友过生日，这回还行，说那咱去吧，挺好，挺高兴的去了。去了之后从饭桌上正喝得高兴聊得开心的时候，他突然来一句少喝点吧，怎么怎么地，就管上我了。那么多人在桌上一点不给我面子。我当时哪是那个口气啊，我当时我就说，我说你少喝点吧，别喝多了。哪次你不是你喝酒喝多了回家难受，我还得伺候你，那人家也是心疼你嘛，就让你少喝点，那你至于吗？然后你就在饭桌上就跟我喊去了，跟我发脾气。一桌人那么多人，你说你说我你能不能小点声？其实我知道你是说怕我喝多，那你在我耳边你小点声说，你说哎老公你少喝点呗，怎么怎么，你商量着我点。那我说你就是完你就生气了，拎包又走了。走了你连追也没追我，连管也没管我，不还是证明你心里现在没有我了吗？那你也没为我考虑啊。那那么多人朋友过生日，完事你一点面子不给，就像这种事以后你看我这朋友到现在还给我打电话叫我出去吃饭吗？朋友重要还是他重要？他重要，但是也得分情况呀。这你这些朋友就因为这个、就是、就不叫你吃饭了？很少叫我了，基本就绝交也好，这样的朋友不交也好啊。我问几个问题行吗？啊，这个你们俩都应该很痛苦吧？反正挺累的啊。累，你是累啊还是痛苦？就是他管得我太严了，我挺也是挺压抑、就是、哦，你压抑，你很累是吧？第二个问题，你们俩谈了多久结的婚呢？两年。当时为什么决定嫁给他呀？我当时我感觉他人挺好的，挺老实的，然后对我也挺照顾的。现在经过两年的这个婚姻生活，发现这哥们儿老实吗？也挺老实，但是他就感觉本质是好的。对，好。当时为什么娶她呀？挺漂亮的，而且漂亮，说的是实在话。处着处着，其实那会儿她也是挺温柔，对我说话呀、啊、什么的也都挺关心我的。那、现在就是结完婚之后，行，脾气还漂亮吗？现在，漂亮是还漂亮，就漂亮没变。对啊，还温柔吗？温柔。有点不太靠边了都。哦，温柔都不靠边了啊。好，大家注意看啊，这两年改变了多少，本质都没太大的变化，但是对对方的态度都在变，从温柔到严厉，从照顾到冷漠。今天来这儿是真想离婚吗？我就想他能改一个，能你让他改什么呢？能变回以前那样，就是多在乎我点。你们俩平常都聊些什么呢？不会天天就是为这些事儿争吵吧？有美好时光吗？就是他也会陪我出去逛街啊，然后逛街就是美好时光，看看电影、还有吗？其实我要求不高，我就希望他能好好对我。他现在对你是非常冷漠呀，还是不关心呢？还是不会关心呢？
就感觉他不关心我。他为什么不关心你呢？想过吗？怎么把媳妇儿都弄成这样了？我觉得吧，没结婚之前，我的心这一天肯定是还是比较，就是没有别的想法，就只有说和他在一起，就心里想的只有他啊。然后，但你结完婚了之后，我们俩是一个家庭了。我觉得我要想想以后这个家呀，以后怎么往下走啊，怎么做？所以说，在这方面心思肯定会，不可能说和以前那么每天只知道哎，下了班俩人就出去玩啊，出去什么？我觉得有点幼稚了。然后就是说时间长，也带着他出去旅旅游啊，看看电影啊，也消遣消遣。嗯、我觉得这样也还可以。我这个话题经常上演。恋爱的时候你对我那么好，为什么结婚之后你却变了？这背后道理是什么哈？我们先听听老师们的分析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从闹肚子到闹离婚，你俩挺会闹着玩啊。离婚这个词儿是非常严重的，在婚姻关系当中，不是对方出现了原则性问题，或者是我真的内心想要结束这段感情的时候，是不能提的。提到这两个字，伤人、伤心、伤感情。所以我提醒二位，以后不是遇到什么大事儿，咱别提离婚好吗？刚才川哥一直在问为什么就这样了呢，女孩为什么就在这儿哭呢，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我来帮你解答一下。我听到了一句你多次提及的词，叫做我都是为了你好。我们常常在哪儿听到啊？妈妈会跟儿子说，对不对啊，我都是为了你好啊，这个有一种冷叫妈妈觉得你冷。但是很少会听到女朋友或者妻子对丈夫说，即使是说了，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句子，我都是为了你好，主语是什么？是我，所以我才是利益的获得者。当我听你们的故事的时候，我在本子上画了几个圈，家庭、朋友还有家人。在家里，这个地方整理不好，我就要一直整理。可是对于他来说，他可能觉得这儿已经很好了，我为什么要去把它弄得地面能看到我的脸要亮到这个程度，早上起来抽根烟不行。这是我的家，我不能在我最自由的空间里面做我想做的事情吗？跟朋友聚个会也不行，聚会的时候喝点酒，你少喝点。天大地大，不如老公的面子大。如果一旦你说你要为了他好，你要关心他的身体，你可以换一种语气和方法，比如你说你少喝点，他朋友会觉得怎么样？他怕老婆。如果你说少喝点啊，他就会觉得你是在关心他，明白吗？所以在朋友这个空间，你也在渐渐地挤压他的地方，不能去，不能去，不能去，陪着我，陪着我，陪着我，各个空间他都没有。前一段子不是有一个男的回到家里，到地库里停下车，摇下车窗，抽根烟，15分钟，这是他这一天里面最放松的时刻。为什么？工作压力很大，家里面老婆碎碎念啊，一堆杂事儿，我只有这一点时间和空间是属于我自己的，所以我很放松。你现在挤到我觉得他连地库的那15分钟都没有了，不是他真的对你不好了，而是他压力很大，他很累，就他心里面已经被挤得没有地方了。所以我觉得只要你们解决了这些问题，是可以回到从前的。婚姻当中两个人就像两棵树一样，在土壤当中独自有各自的根，然后你的枝缠着我的蔓，结出幸福的果实。我把这句话送给你们。谢谢老师。谢谢左岩老师。来，涂老师。先说第一点，我们必须承认人就是有多面性的，婚前是一个样子，婚后是一个样子，台上是一个样子，台下是一个样子，家外是一个样子，家里边是一个样子。你必须承认你也有多面性的，你在台上今天的这个温文尔雅的样子，在家里肯定不是这个样子。但是不是我们就可以说因为人的多面性，人就是不可信任的，人是善变的吗？
其实未必。人之所以会呈现出多面的样子，很大的一部分原因是来源于你的环境和你的对象。所以如果你要对方成为你心目当中想要的样子，那你首先也得成为对方心目当中所要呈现的样子。所以我们不必苛求，你自己都变不成你自己想要的样子，你有什么权利要求别人呈现出你想要的样子？听明白了吗？第二，针对于男生来说，很多事情看你的角度怎么去想。你说你觉得一帮大老爷们在酒桌上喝酒，自己的老婆没有附在你耳边低声跟你说，而是用正常的音量跟大家说少喝一点，你觉得这很没面子。但我这个年纪的男人就会觉得有人关心真好，你看我老婆有人管着我，你看你们都没人管。所以看你从哪个角度去看，我不能说想要女人温暖的时候我们就说老婆你管管我，我们不想要的时候你给我闭嘴。尊重对方的习惯，接下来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。我觉得吧，有些时候你确实是为了我好，我心里多少也知道，但是你说话方式能不能改一改？那你要是真是一句话用不同的方式说，我就不同的感受。那你要是温柔一点，我是不是听着也舒服，然后我也肯定会服从你，对不对？那你要是总那么一说话就跟要干仗似的，那咱俩人慢慢的感情是也会减少。是，你说咱俩结了婚以来，你说整个家都是我在操心着，你说什么你也不管，我就希望你能多关心我一点。我知道，是有些时候我心有点想的有点太远了，有点忽略了你。但我知道以后咱们都各自找自己的毛病吧。谢谢两位，请回吧，谢谢你们啊。来，请关门。接下来来看这对年轻朋友的选择，来，请开门。来吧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
来，我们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，各位请见证。咱俩在一起这长时间了，我也从来没给过你浪漫，没向你求过婚。我爱你了。亮灯。不想确定日期，拉长幸福距离，来填满。祝你们幸福，请回吧，谢谢两位。谢谢主持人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有人说细节决定成败啊，杀死婚姻的大多数时候其实就是那些细节，如同他们今天一样，看起来是各种鸡毛蒜皮，但是恰恰是这种鸡毛蒜皮，如果你不重视了，就会掐死你的婚姻。让我们一起进入易贝诗爱情保鲜期。有网友提问说，我跟我男朋友是在读大学的时候在一起的，现在毕业已经两年了，以前我经常任性提分手，提过不知道多少次了，刚开始他都一次次的哄我，但是最近他似乎态度发生了转变，并且选择了去异地生活。他说分手吧，不想耽误我，但说实话我觉得他要放弃我了，可是我好难过，我不想和他分开，我该怎么办？女孩子有时候一再的提分手是撒娇任性，但对于男孩子来说，在一次次哄你的过程中，耐心已经消耗殆尽，你怎样用一次次的分手来让他伤心的，就要用更多次的爱他来试图挽回。